小踏板该怎么保养？照着做能让你骑到报废。第一，新车1000公里做首保。第二，首保之后直接上全合成机油，每3000公里换一次。要是好一点机油，可以4、5千公里换一次，不过也要经常看一下机油少不少，少了就加一点。第三，齿轮油直接1万公里换一次。第四，空气滤芯直接5000公里换一次，传动每5000公里清理一次，海绵洗一洗还可以用。第五，刹车皮看磨损程度，一般1、2万换一次。第六，火花塞看情况，有的车子3、4万公里也没事。第七，普利珠2万公里能换就换，不换就看磨损程度。第八，皮带3、4万公里换一次，不想换就看磨损情况，万一丢路上就麻烦了。第九，出现问题就去店里看一下，不要拖。第十，如果条件允许，全合成机油每3000公里就换，毕竟仿冒机油太多了，有条件就早点换。